而说到美国，去年十月底公告军售我们台湾100套的暗制鱼叉飞弹系统，以及400枚的鱼叉反舰飞弹。国防部原本是打算分成2阶段来买的，但是19号就更改了绝标公告，改成是700多亿元，就一次买齐100套。国防部长邱国正就强调，是为了因应敌情威胁，因此决定一次买足，会努力让飞弹在2028年前全数到位。对于这样的行为啊，专家就说了，这种暗制鱼叉飞弹系统是可以增加我们台湾的不对称战力，确实提高敌军反制我方反舰飞弹难度。鱼叉飞弹从陆地发射，顺利命中目标，威力强大。我国向美方军购100套暗制鱼叉飞弹系统和400枚鱼叉反舰飞弹，国防部原本要分2阶段采购，现在决定要一次买齐。敌情的威胁，各方面考量，一次购足化。虽然变更可以增加我的战力，在117年之前，可以陆陆续续的，我们从这方来做努力。强调是为了因应敌情威胁，专家也认为暗制鱼叉飞弹可以确实提升台湾的自我防卫能力，增加台湾一个不对称反制的力量，多一种飞弹哈，那让对方成功反制的这个机会呢，相对来说降低，都是增加了敌方在攻击时候的这个难度。美国去年十月底公告军售台湾100套暗制鱼叉飞弹系统和400枚鱼叉飞弹。国防部在今年5月原本打算第一阶段购买32套系统与飞弹，19号却发布更正绝标公告，改为一次购买100套，预算也从新台币390.7亿增加到710.2亿元，大幅增加约320亿元。这也是为什么蔡政府要提出海空战力提升的特别预算2400亿，财政纪律快速的恶化，两岸的军事失衡正在加速进行当中，能够更快的方式获得我们所需要的武器，来达到不对称的一个吓阻作用，我相信绝对是必要的。朝野立委意见分歧，蓝营立委也强调当买则买，但也希望国防部能提出数据评估和相关的武器规划，说服国会同意这项军购案。华视新闻纪刚彭冠霖、雷雅、陈志学台北报道。